BWF 超级一千系列全英公开赛，戴资颖第一场遇到老对手日本的奥原希望。本日刚刚好是奥原的生日，赛前两人的生涯对战记录当中，小戴以8胜6败占了上风。一开赛，小戴就火力全开，展现霸气，前后左右不断调动对手。可以看到奥原希望的回击已经越来越勉强，尝试跟上小戴的球路。这次扑救过后，奥原希望打出漂亮的小球，小戴从容救起来，逮到机会斜线加压。就这样，小戴一开赛打出3-0的攻势。后续虽然对方一度追到只剩下一分差，但小戴还是有办法冻结对手的比数，率先拿到11分，来到技术暂停。小戴的击球位置相当精准，造成奥原多次判断失误。到了比赛后半段，两边的分差也渐渐拉开来。第一局小戴以21-11顺利拿下。第二局一开打，小戴一度局与落后，但很快就扳平战局。我们来欣赏这一拍。漂亮的球路引发全场惊呼，对手的双脚像是被定在原地，只能眼睁睁看着球落在意想不到的位置。追平过后的小戴 turbo 全开，打出一波5-0的攻势，也没有再把领先地位让给对手。最后靠着这一次对手的回击出界，小戴21-11、21-16获胜，只用了33分钟就顺利过关，击败奥原希望，进军到16强。